陕北民歌怎么样才能唱出来它的感觉？好，第一点，它里面的滑音特别多；第二点，真假声转换特别多；还有一个第三点，语气词儿特别多。把握好这几点，你唱出来的陕北民歌就有感觉。好，老师在里面划了出来，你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是滑音哈，这个地方是滑音。再看下面有点的字儿哈，它都是语气词儿。好，这几个字儿，这三个字儿，它是一个真假声转化。好 ，OK， 老师给大家示范一遍哈。走透透的那个骡子儿哟，塞窄窄的那个灯，哎呀，带上了那个铃子儿哟，哦哇哇带的那个声。